走，走什么东西啊？加油，不就失个恋吗？驾照终于可以用上了。不要吧，好危险的，你左右脚都不分的。怕什么？没关系的，三四岁呢。你也没车啊。狗子刚提了新车。走。我开车。不行吗？我这新车。嗨，这个离合在哪呀、啊？挂 N 档还是挂 D 档来着？我只是失恋而已，我不想喝。哎，我找到了，找到了。舒服吗？我在这陪你俩在那睡，到底谁领谁出去玩啊？那你这是理想 L7 是吧？嗯，听说是家庭首选五座旗舰 SUV。还真别说，这大长真皮座椅躺着不仅能看电影，还能按摩，这谁不困啊？对吧？哎，你不然下去，我再试试那个大床模式。哦，我感觉我生活的像皇后一样。你怎么就像？使劲儿不？完呗。饿了，快下来！都饿死了，开始开屏幕了。那啥，我就上个厕所。我失恋了，我 emo。你失恋？好了好了好了，他失恋了，改变我也失恋。啊！干完了。哦，咱回去的位置还坐得下吗？啊？怎么了？又搞什么？嗨、就是。你说呢？嗨。嗨、啊。还在那干嘛呀？扎他给你野外求生啊，我这都会管你。